而我后来还专门为这个事情发表过议论，说其实两个都对。嗯，什么意思呢？批评家的工作是命名，嗯，艺术家的工作是创造一个存在，嗯，但是呢，这个世界混沌一变，嗯，没有命名，我们都不能认识这个世界，嗯，所以命名是认识的开始，嗯，就像一个人出生先有名字，对 对，你有名字，我有名字，否则我怎么叫你啊？对，对不对？那么我们都叫人类，嗯，我们的祖先把我们叫人，所以我们今天就延续下来叫人。如果我们的祖先把我们人类不叫人类叫狗，那我们今天是狗，这是个习惯。这个索绪尔说得很清楚，语言是个习惯。嗯，所以呢，没有命名就没有世界，这个是没错的。嗯哼，对对对，否则世界一片混沌。嗯，但是反过来，没有客观世界存在，你何来命名呢？嗯，对，也没错。对，是吧？所以我只能说，他们站在各自的立场。嗯哼的说法，严格来讲，谁都不能否定什么。嗯，我们最好不要去讨论一个现有界是现有鸡蛋的。对，这是一个可能是人为设置出来的问题，但是很有趣，因为两个都在凭着性情在说话。嗯，这种交流说明艺术和艺术批评这种关系。但这种也是普通人对于艺术概念的这个一个也是很大的误区，本来就是关于艺术家跟批评家之间的这个关系的问题。我不知道说过没有啊，艺术家批评家的关系，我有一个很经常的比喻的。嗯，这个某种意义上，艺术家是个小偷，到处偷东西，偷了凑在一起，然后告诉你这是我的原创。批评家呢，批评家呢是个侦探，批评家呢是个侦探啊、哦，然后告诉艺术家说，你这个是雷诺阿的，你这个是莫奈的，你这个是莫罗的，你这个是谁的？你说谁的？哦、谁的？你的原创性都被瓦解掉。因为原创性很难啊，某种意义上这个原创性真的很难。嗯，他们的关系是这样一个关系。另外一个朋友告诉我说，批评家和艺术家还有另外一个关系。嗯，这关系也很有意思。嗯，他说某种意义上，但某种意义上，艺术家是作案的，他把一个案子做出来。嗯，作案嘛，也差不多跟前面刚刚说小偷。然后说批评家是干嘛？批评家是破案的。嗯，对，侦探。破案的人是侦探，对吧？真相破开。艺术家要做一个复杂的案，那么艺术家和批评家的关系就是猫捉老鼠的关系。其实他们还是合作多于对抗。啊，对啊，对啊，我就刚想说，不要把艺术，我认为还是不要过分，不是对立的，人为的把艺术家和艺术批评家看成是一个对立关系，他们是一个互补关系。当然，理想的状态是，批评家可以有某种预见性的把某种艺术现象和风格，在他还没有成为被人关注的重点对象的时候就提出来，或者最后他成为一个重要现象，得益于这个批评家的这个提示，这样的批评家我们认为他是一个成功的批评家。比如说前面说过的格林伯格，他把一个还没有出名的波洛克定义出来，是吧？在中国有没有这样的人呢？有啊，其实不是我们所熟悉的批评家，大家可能还记得著名的翻译家傅雷，不是他傅雷家族很出名吗？但是大家很少记得，傅雷是一个非常优秀的批评家。他在30年代的时候就已经写文章说，最优秀的艺术家是黄宾虹。齐白石嘛，读书偏少了。那个刘海粟嘛，有点太过玩，某种意义上就认为刘海粟是乱来的啊，他就推崇黄宾虹。嗯，那么。今天显然从这个现代水墨这个领域，黄宾虹的地位好像越来越不可撼动。嗯，只不过很少人想起这个傅雷先生，但是最早看出黄宾虹的价值的正是傅雷。嗯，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傅雷应该是一个很优秀的批评，对吧？那么也同样从这样一个角度，我们也必须承认厉显婷是个非常优秀的批评。嗯，就像刚刚我说过的，他提出了玩世和艳俗。嗯，再来概念一下，风靡全国，底下的代表人物方力钧，岳敏君，虽然这两个人的艺术还是可以区别，但是他至少预示了一个符号时代来临。嗯嗯。那么今天这个时代过去没有？
我认为不重要，也许过去了，但是历史就是历史。嗯，因为九十年代，从八十年代到九十年代那个阶段，的确就是呈现出这样的一种状态。然后这个状态，它和时代的关联，我举我自己的一个例子：1992年广州举办油画双年展，唯一的一次啊，吕鹏策展的，我是其中的一个重要组织人员。嗯。王广义的大批判，也就是政治波普是类似出来的。当时在广州做这个展览的时候，我的老师辈，广州美术学院的老师辈，我就不说谁了。嗯，曾经跟我非常愤怒地说：“你们疯了！你们居然把王广义的话评一等奖，这么精彩，垃圾呀！”我在想了一下，他是有一个政治的背没有这个，我想了一下，我想了一下，其实我这个老前辈对我的这样的说法，倒是让我觉得很有趣，哦，引发我写了一篇我个人认为很重要的文章，在中国批评界其实很有影响，叫《别指望他人都说你好》。嗯，为什么呢？这个老艺术家当他这样跟我说话的时候，我想他是很真诚。嗯嗯嗯，因为王广义的话不是有文革符号。嗯嗯，对，对不对？对，文革符号曾经如此泛滥，如此蔓延，连我这个当年学画画的知青都画得烂熟，嗯，根本不会认为它是艺术，它是宣传的，嗯，而说这种话是垃圾的那个老艺术家，他是文革的创作主力，嗯，在某种意义上，这个符号是他们创作出来的，嗯，我们临摹而已，嗯，然后到了文革以后，改革开放，他们要追求纯艺术，对他们来讲，所谓纯艺术就可能是印象派。嗯，可能是形式主义，嗯，可能是唯美主义，反正就是不能够是这种宣传符号。嗯嗯，而一个艺术家居然把它作为正规的符号用起来，而且还成为被我们认为很优秀了、很精彩了，他当然受不了了。嗯，这个时候我才敏感地发现，其实我们不能轻易地说一个人观点是对的或者不对的，嗯，而是说真的是代际差别。嗯嗯嗯，我们每个人都受制于我们成长时候的视觉背景。嗯嗯，我们的热爱、喜欢和我们的厌恶，甚至是反感，都跟我们这个时代背景的提供的视觉材料密切相关。我可以想象，那个老先生非常真诚，因为他太讨厌文革那些到处泛滥的大批判的那些爆头图案。也许他们自己就是在这个年代，这是壮年的时候，他们是生产这种符号的重要生产力。嗯，现在他们还搞纯艺术，纯艺术对他们来讲就是唯美。所以我认为，在八五美术思潮起来之前，这个八十年代初，中国其实出现的是一个唯美主义。嗯，就所谓伤痕美学。哎，不是伤痕，还有点这种所谓批判现代主义的味道。我说唯美，其实唯美艺术最重要的代表是吴冠中。哦。OK， 就形式主义唯美。嗯，当时美术界有一个这样，一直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人去这样定义吴冠中。吴冠中就是代表革命艺术过去以后，新时代来临以前，这种现代艺术没有冲进来之前的那个中间的空间状态的这种纯形式追求，他就是一个代表。嗯，吴冠中。当然，我们从艺术史来讲，吴冠中可以追溯到倪虹棉。嗯，是吧？对。当时是有一批画家画这个，包括袁运。哦，是吗？当时有。包括袁运生，袁运生画的那个生命的那个什么那个生命的笔战什么那个机场壁画，那个泊水节，就是唯美主义啊。嗯，不就画几个裸体，几个裸体变形的啊。还有一个女画家萧慧祥，大家现在可能不太知道的，嗯，当时她画的壁画叫《科学的春天》，那是典型的唯美主义啊。就是八十年代的典型变形，丁少刚是吧？丁少刚啊，是丁少刚，对，丁少刚啊，包括都消失了，现在蒋铁峰啊，是吧？嗯，这个所谓云南画派，嗯，但是有一批人呢，这边，但是这边后来被八五美术思潮起来以后，逐渐盖过去了，嗯，特别到了九十年代艳俗和那种玩世起来以后，更加盖过去了，嗯，其实从历史阶段发展，我认为那个阶段就是一个唯美主义，而且四十年代出生的那批艺术家，大部分都是。那个时候的主力，唯美主义的主力，对，他们既是文革初期的创作主力，又是唯美主义的主力。对，这里边握有那个话语权，在那时候对，这里边只有一个真正的出走者，我非常佩服，就尚阳。尚阳是1942年出生的，但是他全跳过，他既走过形式主义的道路，也走过现实主义道路，也走过批判现实主义道路。但是你看，所以我整天看到尚老先生啊，我很佩服的，这个我的老朋友也是我的老师辈。是唯一的出走者。嗯。
你想到的年龄，再想他同时代的表现，我说尚老师也太年轻。对，这个还是要跟他的这个代际要有一个结合的这个结合。而且今天尚老师仍然很某种意义上，他我认为他很前卫，他很前端了、是吧？这个现在国际上他名声也在起来，是吧？他的思考让我明白，一个艺术家其实如果你有思考深度，还是可以超越代际的局限。对。但是绝大部分人是不可。嗯，所以唯美主义的阶段，那个老的艺术家，我的老师辈说王广义这种大批判是垃圾，我认为是对的。反过来，王广义的精彩就在于真的把一个革命的符号和一个商业的符号奇妙的结合了起来啊。这个结合的嫁接点当然就是波普。当然这个不是我们看到，美国人也看到。佩斯画廊到中国北京798做画廊是吧，第一个展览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题目叫遭遇。这边一张王广义的大批判，这边一张安迪沃霍的。哦，这样子的当时。他题目你知道，他题目叫遭遇。哦，这个遭遇就是说他们两个有关系啊。你慢慢看到他们的确有关系，这个关系说得好叫借鉴，说得不好叫抄袭。我不知道，因为佩斯画廊也是世界一流的画廊啊，是不是？但是这个展览很重要，他们一出手在北京做的就是这样。您讲到这里，我就想到另外一个，就是也是在艺术界相对就是敏感跟尖锐的话题，就是其实他们当时，他们就很多人觉得，就他们那时候出来就是迎合了西方的口味，您赞同这种说法吗？这个说法偏简单一点啊，因为迎合好像是个贬义词。对，好像他们说当然有贬义的成分，好像他们是个机会主义者。对啊，他们在有意迎合西方的东西啊、嗯、但是我还是觉得要回到一个具体的时代环境下讨论这个问题。有一个艺术家我就不说谁了，他把话说得更加彻底了，比你这个说得彻底。他说这个革命年代艺术家要画为政治服务的话，所以他们是宣传品。我们起来了，我们要希望能够进西方画廊、西方博物馆，所以我们要研究西方策展人的趣味。今天我们只跟资本、跟财团。但是我还是认为，迎合这个稍微轻率一点。比如说，我还是不认为王广义的这个他自己后来也不愿意局限在政治波普这样一个概念中的这种艺术创作的方法就是一种迎合。我还是认为安迪沃霍是不可能把大批判的这种左派的抱头和商业的这种流通的流行的抱头放在一起。这只有在中国的环境下才能做。对，这的确、对不对、虽然他也是对做过毛粉的。对，同样如果没有中国这种50-60年代到70年代广泛流行的家庭合影和合照，这种站得好好的在摄影棚里的合照，就没有张小刚的大家族。从这个意义上来讲，张小刚把一个被规训的视觉抽象成一种语言，我认为还是非常有代表时代的代表性，是吧？是代表性。包括岳敏君，他是用一连串的符号来试图重新去回溯我们所经历过的荒唐的年代和荒唐的事情。这一份心思和这一份感受也不是用迎合可以解释。至于说世界或者西方艺术提供的某种方式启示或者启发了艺术家的灵感，让他获得一种新的形式，这个形式有某种他们的影子，甚至有他们的因素，这个从世界艺术史的范围来讲是很正常的。是吧？是很正常的，因为信息是平行流通，而且艺术家就是互相刺激。对，互相刺激的。为什么我们指着一个这种当代艺术界中国艺术家的这种风格是迎合，我们就不去指责黄宾虹的山水画也是迎合，只不过他不是迎合西方，他是迎合李云林啊，他迎合石涛啊。啊，为什么那个叫不叫迎合，那个叫信守传统呢？其实从某种意义上也一样的。当然，我也在告诉大家听，也不能这样简单的去评价黄宾虹的李云林因素和石涛因素，对不对？所以这个说法痛快偏于传播。
但是缺乏稍微认真的态度。嗯哼，我还是愿意用一种更认真的方式来讨论这个现象。嗯哼，来承认各自的努力。Thank you.